天崩地裂的那一瞬间，感坍塌破碎了，睁开双眼，无处安放灵魂，只能降落。把情绻爱的最后，指尖缠绕的温柔，化作一把锋利剑。

噬仙楼。噬仙楼，哪个是吞噬的是吞。你既然这么了解月尊，你知道他喜欢吃什么？东方青苍最喜欢吃的，就是你这种细皮嫩肉、白白胖胖的小仙女，涮着吃，烤着吃，生着。 哼，小花妖，快走啊！你们月族的人也太不讲道理了吧！要不是我不小心闯进昊天塔，你你们的月族都不知道要关上三万哦不三十万年！你们非但不感谢我就算了，竟然还要把我吃了！你们你们有没有人性啊？ 尊上不慎中了你们仙界的奸计，这才被困。区区一个末流仙子，如何能以尊上的救命恩人自居？况且，尊上何时说过要吃你？是仙楼不就是要吃掉我们这些小仙女的吗？是仙楼不过就是一个普通的寝殿。积月宫有的地方叫诛仙亭，有的地方叫弑神物，都是仙月尊在世时创立的。 指的是有朝一日踏平水云天的吉祥寓意。真的，没有骗我吧？我从不骗人。尊上。 都退下吧。是。尊上，小兰花已经在寝殿安顿好了。衣冠都安排好了吧？尊上放心，都安排好了。本座仔细研读，发现这西兰圣印果有破解之法。 想要破此咒，唯有以上古神兵成影剑杀死其中一人。恭喜尊上！这《西兰全书》不知道写的是几万年前的事了。成影剑早在上古战时便已被毁，连碎片都散落四方。尊上可能有所不知，成影剑虽然已毁，但其碎片仍有迹可循。据说。 银湖底下就有一块，属下现在就立刻去找。原来水云天的仙女长这样，怎么长得跟画册上的不太一样呀、啊？这相貌也就平平无奇呀、啊。是啊。哎呀！就别再问我了。你是什么人？尊上为何大老远的把你从水云天带过来？我怎么知道？尊上该不会是…… 上他了吧？啊？你看他脸也生得平平无奇，法力一看就不行，尊上怎么可能看上他呀？就是，在水云天被嘲讽就算了，怎么到了苍岩海还要继续被数落？哎，尊上若不是看上他，怎么会在自己忙着接管月族事务、分身乏术时，还专门吩咐我们来为他疗伤呢？你们看，这些。 可都是霁月宫里最顶尖的灵药，从来不给外人用的。让你们为他疗伤，你们在干什么？拜见尊上。都退下。是,是。